105年全国大专校院运动会圣火环台活动，4月1号下午，在超马女神邱念慈的领跑下，将圣火传递回来台东。全大运圣火环台活动第一次与公益结合，在全台8所接力圣火的校园中，以用80%新的鞋换回100%的爱为理念，募集2所运动用品捐给台东家福中心。台东大学欢迎您。古盛典采访摄影。